大家好，我们是 RCI。那我们接下来为大家介绍的是这台 Toyota 的 Alpha。那这台车来装的是康柏斯新的 GT5 Plus。那事不宜迟，我们赶快带大家来看吧。OK， 那我们现在来发动车辆。OK， 大家现在看到的这个就是我们新的 GT5 Plus 它的一个操作界面。那新的 GT5 Plus 呢，它一样有所谓的导航，那导航一样它是用导航王，那也是一样永久免费。卫星定位完成。它一样是永久免费。那再来就是收音机，收音机它右上角这边有一个静音，然后以及播放，然后再来就是蓝牙，它可以用蓝牙打电话。那再来就是看我们的视频。它可以选择在你的 USB 1跟 USB 2里面去找到你的视频，也可以在你的主机里面的内存。那在主机的内存的话，它是 64G 的。OK， 那我们一样是可以随便点一选来看。OK， 那它一样也有音乐的部分，然后以及这个手机镜像。然后也可以在你的 Google Play 的市场去下载你想要的软体。那当你下载的软体呢，它就会全部在这些应用程式里面，都可以在这些应用程式里面。那当我们在开车的时候，有的时候驾驶人员他需要去操作这个，他需要去从这些应用软体里面去找到他想用应用软体，这是很不方便。那新的 GT5 Plus 它有一个贴线的设计，在你的主画面向右滑一下，这边就有一个自定义的部分。那你可以去选择去新增你自己想要的，只要点选一个加号，然后去选择你想要的应用软体，然后直接点选一个，像我现在想要新增音乐 ，OK， 那它就可以直接在这个地方直接点选，它就可以直接操作了。那当你今天选错了要取消了，就只要长按这个 App。OK， 只要长按它就会消失了。好，那在新的 GT5 Plus 呢，它有一个最新的卖点，就是它有一个 DTS 原厂正版授权的音效。OK， 它这个地方可以选择第一个你的声道，它有2声道、2.1、4声道，还是 4.1 以及 5.1 声道。然后再来就是音效的部分。那音效的部分的话，它有一个原厂，然后流行、摇滚这些基本的。那当你觉得说，上面找不到你想要的音效的话，也可以自行设定。那在这边的话，就可以自行设定。当你设定错了，只要点选重置，它就会返回。那以及这个皇帝位的部分的话，它一样有标准的部分，然后驾驶模式、副驾以及全车模式。那今天你想要设定这个音场的部分的话，你只要选择标准，然后再点击右边的这个小圈圈，你就可以去选择了。那假如今天你要回复到原本的，只要按重置，它就会回归到原本的设定。然后再来以及它有一个最新的这些场景模式，它有一个剧院模式呢，就是当你在车上看影片的时候，你可以选择剧院模式。要听音乐的话，你也可以选择音乐模式。那它还有新增一个虚拟中置的部分，以及环绕音效，然后还有一个低音的部分，以及声场焦点。然后再有一个这个声场延时的部分，那可以让使用用户呢体验到更多专业的设定，专业玩家级的设定。那再来就是它最新的另外一个卖点，就是它有一个360的环景部分。那这个360环景的话，早期的360环景它只有分着前视、后视以及左视、右视。那它现在新增了4个点，它现在变成是一个8视的环景。我们只要点选这个左边这个萤幕，这个车子的前面有一个点 ，OK， 这样我们就可以看到前视，我们就可以选择不同的视角来去做切换。好，那接下来的话，它一样是有支援360的倒车。OK， 那它一样是有打左方向灯以及打右方向灯的视角。OK， 那新的 GT5 呢，它还有一个新的就是行车记录器的部分。那行车记录部分的话，它有分1路、2路、3路。好，我们只要在这个画面点选任何一个画面，那就可以看到我们现在想要看到的部分。
那想要看之前所拍摄的，只要点选左下角这个，而且看到之前所拍摄的一些记录。好 ，OK。那再来就是许多用户最在意的分屏部分。那分屏的话，只要点选左上角的2个重叠的方块，好，然后选择你想要放在左边画面的 App， 只要点选它。然后就会出现一个分割画面，然后这就是选择在左边。那当你右边的话，假如说我现在可能说我想要边看导航边看我的车子，那一样它就会出现在环景的部分。那当你就要取消的话，就只一样是点选中间的箭头，往左边滑往右边滑就是取消右边的画面，往左边滑就是取消左边的部分。OK， 那新的 GT5 呢，它有一个新的卖点，就是说它第一个，它使用的萤幕已经做了升级的动作，所以呢，当我们观看 YouTube 的部分的话，它已经可以支援到很高的画质了，像现在已经可以支援到1440的画质。好，那大家可以看到一下这个画质的很清楚。那再来呢，它这一台的话，它可以支援到 HDMI 的输出。那像你车子里面有装头枕，有装吸顶萤幕的话，也可以拥有更好的画质。那我们来看一下它支援 HDMI 输出的画质了。大家可以清楚的看到，在吸顶萤幕上面的话，它的画质基本上已经跟主机画面的画质是一模一样了。可以很清楚、很细腻。OK， 那我们画面回到主萤幕上。好 ，OK。那我们今天影片就介绍到这边。那有喜欢我们的影片的话，记得在下方按赞、订阅以及分享。那今天到这边，谢谢大家。